今天要来开箱了，好久没开箱了。那今天要开箱的是 Apple TV 4K。我知道这产品已经出了1年多，原本我想说今年会不会有新的 Apple TV 出现，但没想到没有，只有 iPhone 跟其他商品，我就只好继续买去年的产品，然后现在来开箱一下。我先说一下额外的事情，真的很推荐 PC Home。我昨天订，今天就到，真的是这速度超级扯。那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苹果的商品在其他的购物网站或者是其他的通路会比较便宜，自己的官网反而是最贵的，我就只好在 PC Home 买。反正就是来开箱看看啦，毕竟这么久没开箱了，对。然后 PC Home 买的时候送了一组 HDMI 线，那应该是蛮普通的，我也不知道是不是 4K 专用的。Apple TV 4K 的外观，从外观来看啊，我觉得比想象中的还重，真的重很多，很有分量。其他的盒子像是小米或者是 NOD， 还有一个是突然忘记一些之前大家常常装的白色那一台，小小一台的，我没想到 Apple TV 会这么重，重到让我有点吃惊。接下来就是进行开箱环节，先说一下为什么要买这个。目前呢，Apple TV 有支援那个全景声嘛，还有 HDR 的那个视讯效果，等于说是目前主流上的电视盒啊，效果最好的，价格也是最高的吧。单就电视盒来说的话，因为如果我今天是讲究 CP 值，我可以去买其他的小米盒子或者是知名的坊间品牌。我觉得这种东西啊，你既然都要买电视盒了，你就不要管那个 CP 值不 CP 值了，就像有些人买 iPhone 一定也会直接冲顶冲到 Max 那边去了，就不会管 CP 值。那苹果的东西基本上真的是贵了一点，也不能说是贵了一点啊，我看小米盒子是贵了1倍，它支援的音效跟内容，还有我为什么会在这个时间买，现在购买 Apple TV 送1年他们自家的串流，所以还是有赚到，好不好？苹果目前自家的串流内容真的是比不上网飞或者是迪士尼以及亚马逊嘛，但是后市看涨嘛，对不对？至少多一个免费的，所以就是刚好挑在这个时间买。至于串流大战呢，我觉得 Apple TV 最后应该会是淘汰的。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内装。首先，这遥控器真的是非常精美，上面应该是触控板，就有点像是 LG 的 Smart TV 一样。那我来看一下它附赠的有什么东西。这是主体，Apple TV 的主体，这个 logo 真的是让大家又爱又恨啊。附赠了一条传输线嘛，原来它外层还有包一层呢。它后面接头是有电源跟 HDMI 还有以太网路，所以它这个线是拿来干嘛的呢？拿来帮你充你的 iPad 或 iPhone 吧。这果不其然的是一个电源线。那等一下我们就接上，因为我懒得跑去接电视，所以我们就是先接上电脑萤幕进行测试看看它到底如何运作如何用。当然我不是忠实的，我不是果粉，因为我手机是用安卓的，智慧穿戴也是用三星的嘛。对，只是说好的东西我们应该不分厂牌。假如说今天安卓的电视盒做得很强，还是很厉害，我当然也是会购买。电视盒就跟平板一样，没一个能打，所以只能投靠 Apple 阵营的，好不好？我们接下来接上电脑萤幕，试试看它的运作方式吧。切画面啦。好的，现在我就用电脑萤幕来做测试一下，看看它实际运作起来是怎么样的情形。那我刚刚终于发现，原来那个传输线就是这一条传输线是要充这个遥控器的原来遥控器也是要充电的，我以为是换电池，结果没想到是充电的。因为网飞的网页版，平常我都是在网页版看网飞，那还有 Catch Play 不太习惯，而且有时候电脑萤幕看久之后会觉得累，所以想说买一台 Apple TV 放在电视可以加减看，而且也比较方便操作，这就是买的原因。首先可以看到它是相当的滑顺，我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勉强一点OK 的原来这触控板可以点下去就像滑鼠一样。害我在那边滑个触控板滑老半天，上下滑找不到 Enter 键。
我们终于进来了，好不好？真的是哩哩扣扣弄了超久。我先讲一下我这几分钟跟遥控器的相处，就是 Apple TV 的遥控器相处。我得到一个结论，就是这个遥控器不错，但是没有到好用。像我刚刚输入一些英文字的话，或者是数字，它就是要一个一个点。这个遥控器上面可以增加数字键，至少在输入密码的时候会快速很多。对这个操控的话，我可能还是要再熟悉一下，因为有时候滑就不小心滑太过去。那对这个触控来说是很灵敏，但有时候我会不小心滑，就滑到底边，明明就是想要往前一点点，结果滑到底。总结来说，我会比较喜欢 LG 的电视的遥控器。如果说你们家有 LG 的电视的话，它的遥控器真的是我用过最好用的，因为同时有滑鼠的指标跟触控，像是我手这样挥挥，它就是会跟着在荧幕上面这样子。当然 Apple TV 是触控版，还是多需要熟悉一下，再用个一阵子再过来发表一下心得好了。但目前短时间的接触跟使用上的话，我目前是觉得这个遥控器是好用，但是不到非常好用。现在有软体更新，我们就进行更新一下。那我刚刚设定有一个设定地方错了，每次下载的时候需要输入密码，这个在手机上可能很简单，因为可以按个指纹，但是我没想到刚我要下载网飞，结果输入密码输入个老半天，所以我现在正在找关掉的这个地方到底在哪里。我们先更新一下系统之后再来找一下这个功能到底在哪，我一定要把它关掉，不然太麻烦了。每次下载我都需要输入一次密码。经过一番折腾，我终于设定好了，有够麻烦的，在账号里面。然后我们现在先登录网飞看看。我们现在登进来了，果然 Apple TV 的 App 界面真的是比较好，也比较好操作。因为我是用电脑萤幕去观赏，就测试嘛，画面只有 HD。之后接到电视的话，我再补张图片，证明说它有全景声跟4K 的画质。好的，那今天的 Apple TV 开箱差不多到这了，希望你会用的习惯。下一部影片见啦，拜拜。